在南汉山城的和平鸽公园传来了一阵阵悦耳的韩国传统音乐。身着韩国传统服装的舞者们正喜笑颜开地表演着极具韩国特色的扇子舞。一支国乐艺术团于本月12日在南汉山城和平鸽公园举行了秋季国乐演奏会。市民们不仅可以在此欣赏到美妙绝伦的扇子舞，还能听到耳熟能详的传统民谣。国乐表演艺术家们为老人们带来了京畿道地区的经典民谣。다양한그런팀들이이렇게장르가이루어져서어르신들께항상그렇게마음즐거운마음으로봉사를하는그런재능봉사라고생각을하면됩니다11월的南汉山城，红枫与落叶交相辉映，美丽的风景尽收眼帘，秀丽的景致使得京畿民谣更加动听悦耳。一支国乐艺术团借本次活动展示了自己的才艺，并把快乐同时传递给市民们，真正做到了与民同乐。凤凰网中韩交流频道报道。